年轻时代迪化街的房子是用什么建的啊？有智慧人都看得到，没有智慧人看不到，你也不要跟我讲啊，在哪里啊？往里面走，看墙啊，往里面走，看墙。叫我们来看这个，这个，嗯，保留的是，嗯，对啊，很有智慧的才看得懂，你就点头就是了，出去了，看完了吗？看完了就绕出去，哦，绕出去看这堵墙，看这堵墙。这就是重点，没有啊，就是它这个房子古时候的保留的，让他的子孙知道说原来这个建筑材料。